今年是机车有高山症，你看高山症，油门紧绷啊，油门紧绷还吹不动啊！你看我的机车有高山症，有没抓起来？真的好冷啊！看零下不知道几百度啊！去年的梗再次拿出来演啊！好冷哎、欸，真的、欸、高山症都骑不动。等一下。日出啊！真的骑不动啊！我先搞定我的车子啊，等一下